随着健康意识的提高，越来越多的人开始关注养生，而且随着电子产品的普及，获得养生方法的渠道也变得越来越多，比如朋友圈或者各种养生软件，但是其中提供的养生方法却并没有一定正确，甚至有可能是谣言。如果信以为真，甚至有可能给健康埋下隐患。哪些养生方法是谣言？一、血管当中的垃圾不清理会成血栓。许多人都会通过各种方法清除血管当中的垃圾，认为这些垃圾会变成血栓，其实事实并非如此。血管当中根本没有所谓的垃圾和毒素，可能会导致血栓的物质其实都是代谢废物。如果代谢功能比较强，这些有害物质则会随着粪便或者尿液排出体外，多喝水、多排尿则有一定的帮助。二、女生经期吃不胖。有人称女生在经期的时候可以任意的吃各种食物，因为根本吃不胖，其实这种说法并没有科学依据。即使处于生理期，胃肠道也会继续吸收和消化各种食物，如果饮食不当，照样会出现肥胖的情况。之所以许多女生在生理期会感觉自己变瘦，其实是因为在生理期之前，有些女性存在水肿的情况，是由于水分滞留导致的。在月经期会随着血液排出大量的水分，从而使女性感觉自己变瘦。三、不同的地方长痘痘说明不同的器官出现问题。因为《黄帝内经》当中有记载，不同的面部区域与脏腑有密切的关系。比如鼻部和口唇部则与脾胃有关，额头与心脏有关，因此有些养生人士认为，不同的地方长出痘痘可能说明不同的器官出现了问题，比如出现在额头，则有可能是心脏出现了问题。其实这种说法并不完全靠谱，中医讲究望闻问切，而看出脸上长痘痘只是望而已，并不能够盲目的下结论。如果相信这样的说法，那么当满脸都长上青春痘时，所有的器官就都出现了问题，可见这也是谣言。四、每天要喝够8杯水。适量的喝水确实对人体有一定的好处，毕竟身体有70%的水分。但是养生人士认为的每天都要喝8杯水，却不一定正确，毕竟水杯有大有小。如果用比较大的杯子喝水，每天都喝足8杯，则有可能会出现水量超标的情况，给肾脏和心脏造成沉重的负担。一般每天的饮水量达到1500到2000毫升即可。五、出汗越多瘦得越快。不少减肥人士都会通过各种方法使自己大量出汗，认为出的汗越多，减肥效果越好。其实事实并非如此，大量出汗确实能够使体重下降，但是减下来的只是水分而已，脂肪仍然居高不下。而且出汗太多，还有可能会因为脱水给身体健康造成不良影响。温馨提示，养生确实对身体有许多好处，但前提是正确的养生，因此不要盲目的相信各种广告以及网络当中的说法，建议咨询专业的医生或者营养师，只有这样才能够避免因为养生谣言影响身体健康。